医生提醒，严重打呼噜的人心脑病的风险比常人高出好几倍。打呼噜不是睡得香，而是身体在夜里反复缺氧。睡着以后，喉咙的肌肉会放松，气道变窄，空气挤过去就会响了。如果堵得更厉害，呼吸会短暂停下来，大脑被憋醒，心脏跟着乱跳，一晚上能反复上百次，血压升，记忆差，白天容易犯困，这就是睡眠呼吸暂停。如果长期不管，心脏、大脑都会受到伤害。打呼噜病不是习惯，早点治风险就小。我是安奶，关注我，进频道主页查看更多健康细节。